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，缤纷娱乐现在开始。最近啊，如意芳菲真的是很受欢迎啊，虽说这部剧的演员阵容和云汐传很是相同，但是故事却更加精彩了，每一位演员的演技呢也进步了不少。在昨晚更新的剧情里啊，男女主在开虐当中发糖了，而男三号吴白起和女二号傅轩却是发了不少的糖啊，让观众们是开心的不得了。吴白起对傅轩呢是一见钟情，傅轩那时候呢有了婚约嘛，原以为两个人是有缘无分了，没有想到啊，傅轩的婚约被女主傅荣给搅和了。吴白起知道自己有机会之后开心极了，于是呢他便开始猛追傅轩，不过呢方法用错了，总是让傅轩误会他。好在他的真心呢让傅轩看到了，傅轩也对他喜爱的不得了。在最新的剧情当中，吴白起捂着手亲吻了傅轩，而傅轩呢则是主动的将吴白起的手拿掉了，两个人终于互通心意走到了一起。像吴白起这样啊，长得帅家世好有能力又正直善良的还尊重女人的好男人，真的是太容易让观众有好感了。因此饰演吴白起的王佑硕呢是要凭借角色走红咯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啊，王佑硕在云汐传当中也有出演的，他是剧中的男四号，饰演的是男主的弟弟唐黎。此次在如意芳菲当中虽然还是个男三号，可是却比男二号甚至男主都更加讨人喜欢。有网友预感云汐传捧红了鞠婧祎，那如意芳菲就要轮到王佑硕了，他会是下一个鞠婧祎。为何这么说呢？因为他不仅是有颜值还有演技。今年是王佑硕出道的第七年，从小就酷爱文艺和表演的他不仅唱歌好听，就连做主持人都能够获奖。在演艺圈中啊，他不是科班出身的演员，但是他非常努力。刚读大一的时候呢，王佑硕勤工俭学，一边读书一边兼职，还不忘追求梦想。自己在电台和电视台寻找演出机会，为的就是完成演员梦想。终于在2013年，王佑硕凭借着《快乐 A Live》出道，进入到演艺圈。之后呢，又出演了《冷宫传》《栀子花开》《玄门大师》《温暖的村庄》《碟仙前传》《云汐传》《大宋少年志》《饕餮记》等等作品，其中的《云汐传》让他崭露头角了，《大宋少年志》中饰演的王宽也让他圈粉无数。一部作品捧红一位演员，《如意芳菲》中的王佑硕，无论是感情戏还是打戏，都表演得相当精彩。在演艺圈的七年里啊，他从无名小卒到如今的佳绩，他的表演能力都是在戏当中一点点积累起来的。《如意芳菲》会是王佑硕，也许会是演艺圈事业的转折点吧。这不仅是他的能力优秀呀，还是运气使然。吴白起这个角色真的很容易圈粉哦。现在的剧情里边，他和傅轩很是甜蜜的，后期呢也是会开虐的了。吴白起甚至被陷害的只能够坐在轮椅上面度日了，不过没关系啊，傅轩没有离开他。在片花中我们也看到了吴白起坐在轮椅上，腿上还坐着傅轩，两个人结局呢应该是相当甜蜜的。王佑硕凭借这部剧人气暴涨，相信他机会会有更多的更好作品带给我们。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频道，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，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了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